你知道吗？咱们啊，曾用血肉之躯在中南半岛修筑过一条生命大通道。这个视频带你学习中南半岛山河相间的地形和城市分布特征。中南半岛顾名思义，位于中国以南的半岛，西面呢因为紧邻印度，所以也常被称为中印半岛。整个中南半岛像一个手掌一样深入海洋，成为东亚大陆与群岛之间的桥梁。手掌的东面临着太平洋的南中国海，西面临着印度洋，地势北高南低，以山地和高原为主。北部是古老的善邦高原，海拔在1500到2000米之间，众多的山脉自北向南呈扇状延伸，在各条山脉之间又有众多的大河自北向南滚滚而流，众多的山脉与江河东西相间分布，由北向南延伸，形成了山河相间纵列分布的地形特征。在群山间流淌的众多河流当中，红河、湄公河、湄南河最终汇入了太平洋，而萨尔温江、伊洛瓦底江最终注入到了印度洋。先来聊一聊红河，作为主要连通中国和越南的一条国际性河流，也是越南北部的最大河流。由于流域多红色的砂页岩地层，水呈红色，所以得名红河。而湄公河则是发源于中国的唐古拉山，在中国境内叫做澜沧江，流入中南半岛后被称为湄公河。干流全长4909公里，是世界上的第七大河流，一路流经了中国、老挝、缅甸、泰国、柬埔寨和越南，在越南的胡志明市流入到了南海，是亚洲最重要的跨国水系。湄公河塑造的三角洲平原是东南亚地区最大的平原，也是越南最富饶和人口最密集的地方。由于湄公河在旱季和雨季的流量变化非常大，加上有不少的激流和瀑布，影响了航运能力，目前只有下游550千米左右的河段可常年通航。湄南河发源于泰国西北部的善邦高原，流经泰国首都曼谷，注入曼谷湾。萨尔温江发源于青藏高原中部的唐古拉山脉，在中国称为怒江，经中国云南流入缅甸，注入安达曼海的马达班海湾。而伊洛瓦底江纵贯了缅甸的南北，是缅甸境内的第一大河，自古以来它就是滇缅贸易的主要通道，缅甸最主要的几个城市也都分布在河流沿岸。说到这里你也注意到了，中南半岛上的主要城市无一例外都分布在河流沿岸，这是巧合吗？当然不是。河流沿岸地势平坦，土壤肥沃，临近河流易于农业灌溉和生活用水，借助河流还可以发展航运，交通便利，也就难怪会成为了城市发展的理想选择。位于红河沿岸的越南首都河内就是一座拥有千年历史的古城，从11世纪起就是越南政治、经济和文化中心，历史文物丰富，名胜古迹遍布，享有千年文物之地的美称。而位于湄公河沿岸的柬埔寨首都金边是柬埔寨政治、经济、文化、交通、贸易、宗教中心，老挝首都万象也在湄公河沿岸，在16世纪的澜沧王国时期就成为了老挝的首都。位于湄南河沿岸的泰国首都曼谷别名天使之城，是一座繁华的国际大都市，也是中南半岛的最大城市，东南亚的第二大城市，是泰国政治、经济、贸易、交通、文化、科技、教育、宗教各方面的中心。缅甸的仰光和内比都都位于伊洛瓦底江沿岸。2005年，缅甸将首都从仰光迁都到了内比都，但仰光仍旧是缅甸规模最大的城市。好了，总结一下这节课的知识点。首先，中南半岛地势北高南低，山脉大河多由北向南延伸，具有山河相间纵列分布的特点。其次，河流自北向南流，上游流经山区，水流湍急，水能资源丰富，下游河谷展宽，水流缓慢，利于通航。主要河流有注入太平洋的红河、湄公河、湄南河，注入印度洋的萨尔温江、伊洛瓦底江。最后，河流沿岸地区地势平坦，土壤肥沃，易于灌溉，交通便利，经过长期的开发已成为东南亚人口稠密、农业发达的地区。中南半岛的大城市主要分布在河流的沿岸和河口的三角洲处。附个彩蛋，1937年七七事变后，抗日战争全面爆发，随着东部领土的沦陷，中国本土的对外交通通道全部中断，最后一条运输通道滇越铁路也因为越南的沦陷而被阻断，打通一条对外交通联络线迫在眉睇。云南十多个民族共同组成了20万人的筑路大军，用肩扛、手刨、火烧等最原始的方法逢山凿路、遇水架桥，日夜奋战，仅用9个月的时间就修通了这条生命大通道。这条翻越了6座大山、穿过了8处悬崖峭壁、跨过了5条大江大河、3000多人献出了宝贵生命的工程奇迹，成为抗战时期唯一的输血线和生命线。受到中国人顽强抗战精神的感动，美国退役战斗机驾驶员自愿组成飞虎队来保障这条公路的正常运输，南洋大量华人华侨也自愿组成运输队，通过滇缅公路运送抗战物资，很多人在日军不间断的空袭中长眠于此，滇缅公路也成为了抗日精神的象征。呱呱呱呱！